各位医师各位护理人，大家午安。那因为今天卢理事长他有事情去开另外一个会所以我代理他来主持这个节目。那我们今天非常高兴请到我们叶日新叶主任来帮我们演讲那叶主任是中国医药学院毕业，那在林口长庚的骨科受完整的训练，那现在担任我们医大骨科重建的主任那现在人越活越久我看每个人到最后关节都会有问题，可能都要靠叶主任的帮忙那我们今天大家就鼓掌欢迎叶主任帮我们上场。谢谢王理事的介绍我想我这样音量应该不用拿麦克风，后面应该可以，然后后面的前辈那各位前辈午安，你对不起，稍微等我一下，请他关一下灯，对，太亮了。因为他灯在后面，后面控制，对，你看红的。今天那个后生小妹在这边跟各位前辈班门弄斧，稍微介绍一下所谓的骨盆骨折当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车祸的时候呢那在外面的诊所虽然不是常常碰到这样的严重外伤的病人，但是有没有可能会碰到？还是有在偏远的乡镇，还是有可能我们会处理到像这样子严重外伤的病人送进来你的诊所的时候呢？可能你会看到这样血淋淋、血腥的画面刚刚吃完饭可能会有点不太接受承下去那今天跟各位前辈报告，大概分成简单5个 topic。第一个是骨盆骨折，我们一些流行病学的一些变化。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在第一线做处理之后，我们的判断我们的检查哪些东西是我们必须要稍微检查一下的第三个就是我们的 X 光片，我们要怎么样去做一个 X 光片的 reading特别是在现在医疗纠纷这么发达的年代动不动一个脑外伤开完刀之后说因为没有做不 CT， 就法官就判赔3000多万我想这个3000多万的话，对不对在我们大医院的话，医生是赔不起那就算在外面的诊所，各位前辈这样子每天这样辛辛苦苦的打拼你说突然赔3000多万，可能也是情何以堪那我们要怎么样的去做一个 X 光片的一个 reading 有一些简单的一些步骤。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在急诊急救的时候，我们可以做什么样的处理？跟最后那如果说真的最后这些骨折身体病人状况比较稳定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帮病人这些骨折部分做一些骨折的复位、骨折的重建这些是今天跟各位前辈报告的一个简单一个 topic。先讲到所谓的 epidemiology 发生的几率，骨盆骨折很常见吗？在美国的统计，骨盆骨折大约占了3% 的骨折的一个状况那在小朋友有没有可能会发生？小朋友还是有可能会发生，它发生的比例在1%到2%之间。不过相对来讲，大部分的这些骨盆骨折其实并不是那么样血淋淋、那么样血腥的。大部分的骨盆骨折都是一些简单的，所谓 pubic fracture， 或者是像小朋友的一些ligament、一些耳挖群的一些 fracture。那这些 fracture 通常都不需要去做什么特别的一个手术的 surgical 的 intervention， 大家都经过保守治疗之后，大概都能够能够会 healing， 然后疼痛会缓解不过在一个多种医学中心的一个研究当中，当你这些严重的外伤病人，他大概会有26.7%的病人可能会在这些车祸的事件当中会有骨盆骨折，所以相对来讲，在所谓的比较中大型的医院遇到这些骨盆骨折的病人的病例数，就会在比一般的小诊所遇到的病例数会稍微偏高一点点。那什么样的病人比较容易会受伤年轻的族群通常都是直接的外伤，是他最主要说造成他骨盆骨折的原因特别是在一般的车祸motor vehicle accident 的时候，大概可能会高达50%到50%到60%的病人，这些会造成所谓的 traumatic pubic fracture。那摩托车、机车的车祸也占了大概10%到20%之间。那行人没有事吗？行人如果说不小心被撞到像比如说叶少爷事件那个当然是撞得更严重他除了说骨盆有受伤、胸部有受伤之外，他甚至当场就死亡了。所以行人其实还是一个high risk，它risk大概是10%到20%的病人可能会发生这些骨盆骨折甚至简单的跌倒还是有可能8%到10%，然后刮须酒语也有占了少数3%到6%，这是在年轻的族群是有这些 risk。那在老人家会不会骨盆骨折？还是有可能会骨折，特别是现在我在开会比较长。
特别是在老人家的时候呢，他可能从站立的情况之下，突然的跌倒，它通常是属于一个低能量的一个损伤，它还是有可能造成骨盆所谓骨盆前位的一个损伤 ，anterior column 的一个滑朽。那这个主要的原因还是在于说老人家的骨质疏松，这是它最大的 risk factor。那至于说在性别方面，毋庸置疑的，男性负担家里面经济的重担，常常在外面跑来跑去，所以发生车祸或者工作意外的几率比较高。在2007年英国的报告的话，对不对？58%的病患都是属于男性的病患。那在2007年，在西南威尔士跟澳洲等等，它的报告呢是说，大部分的这些 high level trauma 那跟英国的报告是类似的，都是属于男性的病患为主。那女性以往大家认为说女性可能比较少，但其实女性还是可能会有骨盆骨折特别是在年纪大、骨质疏松比较厉害的一些老年的妇女，她们 low energy trauma 造成 pelvic anterior column 滑朽，还是比较常见的一个状况。另外，以往的观念认为说女性同胞尿道比较短，可能似乎比较不容易受伤。其实女性同胞在骨盆外伤的状况之下，她的尿道还是有可能会有损伤的状况，通常都是一些laceration 或是 partial tear 为主不会像男性的话，尿道比较容易在骨盆外伤的时候会有 transition 会整个断掉需要请泌尿外科共同来做处理。那至于年纪的部分的话呢，年纪大概就跟你的活动的能力有关。年轻人大概还是属于车祸这些或者工作意外比较多。那老年族群的话，大概都是以单纯的跌倒这些是比较会造成骨盆骨折的一些原因。那在2007年英国的报告它平均骨盆受伤的病人的病患年龄是39岁，都是属于一些青壮年那至于说小于4岁的一些小朋友的话，这些小朋友的部分，它有4个比较 risk factor。第一个是所谓的高加索人，第二是他年龄是在5到14岁5到14岁因为运动伤害造成所谓的ligament contusion的一个滑朽或者是说他的身体呢被这个交通工具撞到啦或者是在这个交通工具的事故当中被压到，这些都是属于小朋友比较容易受伤的 risk factor， 这些都是属于一些英国一些国外的一些报告。那至于说mortality 跟 morbidity 的几率呢mortality 大概它在pelvic滑朽当中占了3%到20%那在急性期跟慢性期通常都是因为不一样的原因那如果是小于16岁的小朋友的话呢，它 mortality rate 也高达5%那这些早期的死亡大部分都是因为出血或者是因为 multiple organ 的 injury 所造成的。那老年的病患的话呢，在受到相同状况的情况之下，它所会造成的mortality rate相对来讲会更高，因为毕竟年纪大的公阿嬷，他们身体的耐受程度是比较没有那么好的那这些mortality rate跟什么东西有关呢？跟现在在医院常常会使用的所谓的 ISS score， 也就是所谓的 injury severity score 是有相关联性的。那在早期的死亡，刚跟各位前辈报告过，主要都是因为出血可能是在骨盆的部分，或者是说在胸腔出血，或是脑袋瓜的出血，这些associated injury 所造成的一个死亡那另外，如果说在体内的话，通常都是因为 multiple organ failure 因为毕竟你经过 resuscitation 经过急救之后，可能 massive 的 transfusion， 然后造成可能会有所谓浪，会有所谓因为 contusion， 然后造成或甚至因为输血有所谓的出理，或者是说有 ARDS， 就会造成浪的 complication那因为你血液的循环不够，所以造成 accidental failure 等等的状况，所以在急性期跟慢性期死亡的原因是不太一样的。另外，慢性期还有可能是什么原因？因为你的这个骨折的地方，这surrounding 的 soft tissue 有一些 infection 的状况，所以 sepsis 也是慢性期所造成的一个死亡的一个主要的原因那另外 pelvic 滑朽还是有可能会造成我们所谓东泵滑朽的 pulmonary emboli 直接跟它 immobilize 躺在那边卧床不动，都是会有相对的一个连带的一个影响。那刚刚跟各位报告过流行病学之后，接下来第二个clinical 的 evaluation。像这样子的一张 X 光片其实它通常都是什么？是一个高能量的一个损伤它可能会有 associated 的，可能会 head 的，可能会 chest 的，可能会有 abdomen， 可能会有 liver laceration， 会有 spleen laceration， 或者是 kidney laceration 等等的一些状况同时，它这些骨盆外伤甚至它的这些不管是 bone 的 rough surface 在流血，或者是 internal iliac 或者是 external iliac artery 这些那些阿腿都有可能会因为受伤关系造成出血这些都是属于 pelvic injury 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想到，必须要去做一些 evaluation 的。
所以在刚刚报过车祸等等这些东西都是一个 risk factor 那associated injury 的话可能会包括 CNS 的部分，可能会包含 chest， 可能会包括更直接更靠近的 abdominal 部分，它会到40%的病人都会有这些 associated injury 的部分musculoskeletal injury 的话也占得非常高，60%到80%。比如说骨盆骨折可能会有这个右边的 femoral shaft 或左边的 femoral shaft， 甚至 tibia 都可能会有一些骨折的状况。那泌尿道的部分它发生associated injury 的比例也不低，大概是12%。所以通常我们在急诊室做处理的时候，通常可能会帮病人用 Foley。用 Foley 的时候，我们会先观察他的 meatus， 就尿道口的部分不管是男性或女性尿道口部分是不是有血。如果有血的时候，这时候你可能必须要考虑说，必须用一些比较高的一些科技。什么叫高的科技呢？可能就是你用 echo 盖做一个 cystophys 这样子相对来讲会比你直接去插 Foley 对他病人的 US 造成再次injury的可能性会比较的可以减少那这些东西其实就像各位在临床在使用的一些超音波，其实就可以做这些的东西，只是说这个 technique 需要经过一些练习，相对来讲比较不会去伤害到其他的一些器官所以说我们在clinical evaluation的时候我们必须最好是把病人的衣服尽可能的在顾及他隐私的情况下，把衣服尽可能的去除也看得清楚前面同时背后也必须要去看看到底有没有什么 deformity， 有没有什么擦伤，有没有什么 ecchymosis， 有没有什么 swelling 的状况比如说 scrotum 是不是有肿胀有 ecchymosis， 这些都是，或者说看看尿道不管是男性女性，或甚至肛门的部分，也最好是做一下 tissue 去检查一下它的完整性当然，如果说他今天已经有一些外伤伤口的话，对，那我们做检查的时候这些可能需要找相关的科系一起来做那个会诊的一个状况。那所以在理学检查方面的话 ，scrotum 或者是不是 swelling 会不会有分隔回形这些等等的状况，或者是骨盆的位置有没有一高一低当然病人可能原来就有所谓的脊椎侧弯或者 scoliosis， 他本身骨盆原来就已经不正的，这些东西当然会影响我们在临床上面判断。不过这些东西都是我们必须要去做一个检查的。那在测量它的 stability 的时候，大概会分成两个，一个是所谓的 rotational stability， 一个是属于 vertical 的 stability。rotational stability 主要是把你的双手放在它所谓的 ASIS 那个 anterior superior iliac spine 的地方那就是骨盆上面，就是我们通常穿裤子、裤腰带最常摸到这两个突出的这骨头的地方、前位地方稍微的轻轻的往下压，往内压看看它是不是有所谓不稳定的状况。但是如果说病人今天的血循环状况不稳定的状况之下，比如说心跳偏快、哈雷偏快或血压偏低的时候，这时候尽可能这些检查要尽量少做，因为它可能因为你这个东西造成说它本身骨盆原来它里面的血液本来有轻微出血，已经有血块，因为你这些按压动作造成血块重新破掉，就再造成流血。所以说通常比较 stable 的病人，我们才会去做这些所谓 rotational stability 的一个测试同时这个时候，如果说你第一次检查的医师觉得说他有不稳定的时候，你千万不要说实习医师过来，这是很好的教学材料，实习医师再去多压2下，多2下之后，可能病人原来小出血被你弄成大出血所以说这个严禁语病的一个检查。但在一般民间诊所的话，大概语病的检查的几率相对来讲是比较少的，除非说医生觉得说第一次做好像不是那么确实，想要再重做一次，这时候其实就算你是因为出于善意想要帮病人多做一个检查，不过可能还是要考虑到是不是会造成其他后续的伤害，最好还是不要 repeat 去做一个测试。接下来所谓的 vertical 主要是我们可以让病人照所谓的 stress 的 X-ray 就是在如果说骨盆发现有轻微不正的话，对不对？你可以在稍微 traction 的情况之下给他照 X 光，这样的话一方面也可以甚至有可能会，比如说当初他受伤之后，他有所谓 hip joint 的 dislocation可以在这个时候可能会同时会有其他种状况不过如果说病人 hemodynamic unstable 或者是像这样有严重 ecchymosis 的时候，尽可能的这时候就尽量减少这方面的动作，减少他再出血，也减少医疗纠纷产生的一个可能性另外神经学的检查那这个骨盆我们的所谓那个 sacral process 这些那个腰椎、肩椎这些神经丛，其实是在所谓的 SI joint 大概内侧2公分左右的地方，就在这个地方所以说，当你这些骨盆骨折，特别是在肩椎骨骨折的时候，这些肩椎这些神经丛是有可能会受伤，所以它之后可能会有一些泌尿道一些状况的一些问题另外泌尿道的部分，刚刚跟各位报告过那 incidence 的话，对不对每篇报道都不太一样，大部分是常见在男性，不过女性还是有可能
在 Professor Tim Pollmann 哦，这个是一个德国的医生，他目前是在德国的那个所谓 Homburg 哦，不是汉堡 ，Homburg 是在比较德国西南靠近法国交界的地方哦，他们所谓的沙兰邦，在那个沙兰邦的大学的附设医院当外伤科的那个科主任哦，他也是我的老师，我最近才刚刚从德国跟他学习骨盆外伤回来哦。那我们的 Tim Pollmann 他的报告是7.6%哦。那另外的话，在那个后在1996年报告那个Type C 的一个病人 ，Type C 是属于 ABC Type 的 ABC 的一个Type C 是属于rotation 跟 vertical 通都 instability 的状况下，它有可能会高达37%都有可能会有泌尿道的损伤，所以说跟你外伤的 pattern 还是有一个相关联性的哦。那在上泌尿道部分的话呢，跟下泌尿道部分的话呢，它发生的几率是不太一样。上泌尿道部分的话会比较高一点，61.5%，下泌尿道的话38.5%。那当你有那个泌尿道损伤的时候呢，可能会怎么样？可能会没有办法解小便，可能会在泌尿的时候会有一个不大的一个现象哦，或者是男性的那个所谓的射腹线哦，可能会有一个 highlighting 的现象哦。那这些东西哦，或者是你在做 IPP 的时候会看到回的位置比较高，这些都是属于泌尿道损伤的一些 sign 哦。这些是我们在做检查，临床医师在做检查的时候需要特别去注意的哦。这些是经由 physical examination 就可以做一些初步的鉴别诊断。当碰到这样的病人之后，我们需要更小心。在开会，所以有事情都2点再说。不好意思，因为值班，所以急诊在找，不好意思哦。那同时哦，骨盆骨折哦，有2%到4%的病人可能是一个 open 的一个 pelvic injury 哦，它的 mortality 相对来说更高哦，30%到50%。像这样的病人，甚至我们在急诊室的时候，我们都必须要找一般外科或者是大肠直肠科的医师哦一起来共同合作。手术的时候，可能就直接需要做一个 colostomy， 先把colon先拉出来，去减少之后这些 open wound 的一些 contamination 的一些机会哦。所以说，所有的病人其实都需要一个vaginal跟这个 examination， 所以这些都是我们在做病人的初步的检查之后需要去做的。那报告完临床的clinical一个品牌原因之后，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X 光片，我们要怎么样去做一个简单的一个 reading。我们 X 光片通常会所谓 trauma series 会照3张哦，所谓的 AP、inlay、outlay。AP view 其实我们都说，这张 X 光片 pelvis AP 是我们每天常常看病人在照的哦，可能病人髋关节有问题，不管是因为喝酒造成的 vascular necrosis 或者是年纪大的慢退化性关节我们都会组这个给病人照一张 pelvis AP。一张平凡无奇的 X 光片，其实在骨盆的损伤当中，它可以告诉我们很多的 information。那后面会再跟各位前辈做一个报告，我们要怎么样简单的去做一个 evaluation 哦。那所以 inlay view 是把这个放射线的是在从头部倾斜大约60度地方照，它主要是看看病人他有没有所谓的一些前后的一些骨盆腔的一些错位的状况，看看这个圆有没有漂不漂亮哦。那 outlet view 是把这个放射线放在靠近脚部的地方往头照倾斜角度大约是45度它看看主要是看有没有所谓上下所谓 vertical 的一个 instability 的状况。那这是所谓简单的 trauma series。那这是针对骨盆的外伤部分。如果说针对髋臼窝的部分话，我们还会再多照所谓的 ulnar view 这个跟那个闭孔内径 obturator view 这2个不同的 view 然后去看看它的髋臼它本身髋臼的一个形状。那 X-ray 要怎么看 ？X-ray 照了这张 X 光片，我们要看什么东西呢？我们要先确定它是不是出的 AP， 但 scoliosis 可能会影响那另外，如果说不是 scoliosis 之后，这时候其实这张 X 光片就代表说它的 pelvis 可能有一些deformity，它的左右边是不对称的。像这样子脊椎的中线跟这个pubic symphysis 的中线2个是没有在同一条线上，这时候它的脊椎其实就是不对称可能就有伤心状。如果病人是走进来的，或许他是本身原来的一些 anomaly 那如果说是trauma病，这时候你就必须要特别小心那怎么样去 reading 呢？第一个是要看这所谓的长骨依连的一个 size 有没有 symmetric 大小有没有一致当你有 rotation 的时候，可能它大小就看起来会不一致。当你有骨折的时候，可能就会看到骨折的线所以第一个是看依连的 size 有没有 symmetric 接下来是看这所谓闭孔两边的闭孔有没有 symmetric 当你的 pelvis 有 rotation 的时候，这2个眼睛看起来就会像这样子一大一小，会不规则。接下来是看 pubic symphysis line 跟你 spine 的中线这2条线有没有在同一条线上。当你没有的时候，你可能就有一些 rotation 的一些 deformity 的产生接下来是看这些所谓 ischium 的 height 有没有高度是不一样的
哦，接下来呢是看什么？看它们的这个动的地方，它的高度是不是一致的？哦，接下来第6个要判断什么呢？是看这依点的高度是不是一致的？哦，所以借由这6个，第一个依点的大小，第2个哦，因为它的左方面它的大小有没有一致？哦，第3个哦，看这 previous message 的 midline 跟 spy 的 midline 有在同一条线上。哦，第4个看district 的这个 height， 第5个看它们动的 height， 第6个看依点 height， 这6个我们可以简单的判断说这个骨盆它有没有对侧，有没有严重的一个外伤。那至于说髋臼窝的部分呢？哦，髋臼窝我们通常看所谓的6条线。哦，第一条 iliopectineal line， 哦 ，iliopectineal line， 哦，它主针看的时候看的是 anterior column 部分。第2个 ilioischial line， 哦，从这边往下的地方 ilioischial line， 看的是所谓 posterior column 的地方。另外可以看这个 anterior rib 跟 posterior rib 的部分，哦，它是不是两边是不是有 symmetric？ 哦，那另外就是看所谓的 teardrop 这个内蒂，哦，这内蒂部分两边是不是有对称？哦，另外就看它们入腹，哦，看这入腹的地方有没有什么泵的引发去？哦，这6个可以告诉我们这个它到底它有没有什么骨折的现象？那它的骨折的分类，其实当你越看越多之后，越看越熟悉之后，这6条线都会告诉我们故事。比如说你看到所谓的 iliopectineal line 有 disruption 的时候，这时候可能代表它的是所谓的它们的 anterior column 有问题。当你看到 ilioischial 的时候，可能它的 posterior column 有问题。所以这些东西都会给我们一些基本的一些 information， 然后对于之后你再去做分类是有一些帮忙的。那另外刚刚跟各位前辈报告过，我们在看髋臼窝骨折的时候，还要照所谓的 iliac overlap view， 也就是所谓的 ALA view， 看看这个骨盆的部分这依点的部分它主要看的是什么呢？看的是骨盆所谓的 posterior column 的部分，跟看什么？看它 anterior wall 的部分有没有一些 injury。另外一个是所谓的 obturator oblique view，obturator oblique view 它主要看的是所谓的看 anterior column， 跟看它 posterior wall 有没有骨折，有没有破损的一个状况。那骨盆腔的部分X 光片，所以最常照的 trauma series 就是 pelvis AP、inlay、outlay， 甚至如果说病人有髋臼窝的骨折的时候，我们要多照2张一张是 ALA view， 一张是所谓的 obturator oblique view， 这总共5张 X 光片，这些都是我们在 evaluation pelvis 甚至他们罚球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做的 X 光的检查。那在之后术后追踪的时候，我们大概也会朝这个方向去帮病人照 X 光片做一些追踪。那刚刚介绍的是一些临床的一些判断，临床的一些那个检查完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所谓的急诊的一个处置的部分，紧急的处置。紧急的处置，在一个不稳定的骨折呢，它会怎么样呢？它会造成骨盆腔的 volume 会变大，因为原来骨盆腔前面有 pelvic韧带很强韧，然后整个骨盆围成一个圆圈，后面跟 sacrum 的地方 SI joint 非常非常强的这些 ligament， 包成在一个完整的一个小小的圈圈里面。当你的骨盆骨折不稳定之后，这个圈圈被破坏了，它的整个骨盆的容积其实会变大的。所以说，那当你容积变大之后，这些出血的现象，它所造成的 temporal effect 就丧失了。一个气球，如果你放在一个盒子里面，你吹气，你的气球被吹大的比例，跟你这盒子的容积是有关联性的。当你的这盒子打开之后，你气球就能够无限的吹大，直到它气球被吹破为止。这是在骨盆腔也是同样的状况。所以当你的骨盆的被整个稳定性被破坏，特别是在一个 unstable 情况之下的时候，你骨盆的容积是会变大的。相对讲，这些压迫 temporal 的状况，它的功能是会降低的。所以说我们在治疗骨盆骨折在急性的处理的时候，我们希望什么？希望能够去减少出血，希望去重新减少它骨盆的 volume。减少骨盆的 volume 会有很多的方式，后面会再跟各位前辈做一个报告。那减少骨盆的 volume 是希望什么？希望造成这些 temporal 的一个效果，让它增加，然后让它借由外在的压迫，然后达到它里面内部的止血的一个作用。那最简单的就所谓的 pelvic binder， 这是属于一个 external stabilizer， 它本身是要减少 pelvic 的一个 volume， 那本身来讲，它因为 volume 减少之后，它可能可以造成它出血的这个部分的状况是减少的，就造成 hemodynamic 比较可以 stable， 那这东西以后就把它安在这个所以 ASI 这整个骨盆地方，整个给它包起来，两边的绳子拉一拉之后，就可以让它均匀的压迫，然后到减少这个骨盆的一个容积。那pelvic binder 当然有很多不同的形式，甚
甚至在所谓的比较 unstable， 所谓 C type 的时候，我们必须要用到所谓的 C clamp。C clamp 它针对的是 posterior 后面的这个地方的 ring， 它的不稳定的状况，会比较需要用到 C clamp。如果说是 anterior 的时候，通常我们都是用所谓的 external fix 就可以了。那 C clamp 放的时候，它那个一边是有多的钉子，另外一边是平滑的，然后它会把它这个骨盆主要从后面的地方做一个压缩。那这 C clamp 其实它本身来讲，它通常放的时候都是各个零组件，这其实是需要常常的去使用它，才会越来越熟悉的。如果不常使用它，就算你有这个设备的时候，有时候也是不是那样的好会去可以做使用接下来，如果我们没有 pelvic binder 要怎么办？其实我们一般最常用的毛巾床单布单，它其实就可以做一个所谓的 ship drape 把它同样放在骨盆腔的这个地方，整个两边给它这个捆绑起来之后在两边给它做固定。不过它的困难是什么？第一个，你骨盆就你不稳定，不太好去搬动它；第二个是这些 note 的地方不太好固定那甚至有时候我们可能在我们医院的话，常常都是在急诊的医生，他用这个床单给它包起来之后，直接用所谓的那个 Kelly 或是那个皮样等等东西，把它两边给它同时夹着夹着之后，它就可以至少那个可以让它暂时这个减少一个 pelvic 的一个 burden所以说它是看起来很合理，但是其实很快之后不是那样好有出来。但是其实这个东西是我们在临床上面甚至在户外的时候，比如说今天户外出去游山玩水，甚至去游泳的时候实际上都有带所谓游泳的大毛巾嘛。大毛巾其实在紧实用下，它也是可以做一个 ship drape 的一个状况。这时候你或许就可以救了你在路边看到一个路倒病人的一个命。那接下来 external fixator 传统上我们在固定的时候，我们都习惯会怎么样？会把它打在所谓的 EDM 的地方会打在 EDM waist 的地方这个地方最好摸。但这个地方其实相对来讲稳定性是比较没有那么够的，所以现在比较新式的 external fixator 或者比较新式的一些技术的话，大概都会建议要怎么样？把这个所谓的 shunt screw 的地方打在所谓的 AIIS anterior inferior iliac spine 的地方。这个地方它其实泵最后，它本身稳定性是最好的它只需要打一支，它的稳定性会比这打在 EDM 的地方的稳定性会来得更好不过在打 AIS 的时候，大概都会比较建议怎么样呢？要在 under 吸氧，在移动式 X 光机的情况之下去打。因为如果说你在一个没有 X 光机帮忙的情况下，你这样不太去打，或者对本身骨盆你外伤，你的 landmark 也比较没有那么清楚，那你可能会打到所谓的 joint 里面你可能会造成病人一个 iatrogenic 的一个 injury。所以说我们在打 AIS 的时候呢，我们大概都是用那个吸氧定位好之后呢，大概会开一个大概2到3公分的一个伤口你的手直接从这个地方，然后经过皮样dissection，把手dissection开来之后，这地方没有什么明显的一些重要的一些大血管，所以不太会伤到神经血管那你只要特别注意你的 X 光定位好之后，然后用皮样把它不让dissection之后，用手其实都可以摸到这个地方的泵是没有任何太大的问题的就在under吸氧之下，你 shunt screw 只要具有这个你 ear cortex 就可以了。那之后的话，我们都是用旋转的把 shunt screw 转进去你不要直接用机器用电动黑壁纸直接整个给它打过去，可能给它打过去的话，你的位置不好，而且你可能会打破这个所谓的这个 AIS 跟这个 pelvis 的泵的部分所以说正确的处理步骤是 X 光机定位，然后 open 一个2到3公分的一个伤口，然后不让dissection之后用手摸到地方，然后用 shunt screw inner cortex 用电动黑壁纸钻一个洞之后，然后再用手动部分把这个 shunt screw 钻进去这是属于现在比较新式的打这个骨盆的一个外固定的状况。那相对讲这个东西你如果是打 iliac crest 的部分，你可以不用 X 光机就可以直接打。所以说如果说真的没有 X 光机的情况下，又必须要紧急做处理的时候，还是可以考虑打所谓的 iliac crest， 可是这个稳定性就没有像这 AIS 来的这么样的稳定。那如果说病人 hemodynamic unstable， 我们借由外固定减少它的 volume 之后还是不好，我们要怎么样呢？我们之后可以做的是做一个所谓的 retroperitoneal packing 的一个动作。retroperitoneal packing 就像这样一个安妮它本身在腹中线从 pubic symphysis 到肚脐的中线的地方画一个大约8公分的伤口那这底下把这 subcutaneous fat 拨开之后，其实就所谓的 linea alba 腹中线的部分。然后 linea alba 这部分直接把它画一个直线，然后画上去之后呢然后用任何铝窗型的东西
把骨盆里面的重要的脏器，包含膀胱等等的用手往头部拨，往头部拨之后，然后接下来再拿 long piece， 然后塞配的把它塞到骨盆的最底的地方。一边建议要放3块配的，两边总共放6块。它借由这些里面内在的一个压迫然后去达到这些静脉的一个止血的状况。这些大概针对静脉的出血是有帮助的，对动脉大出血可能还是没有帮助的但是至少这个也是一个在紧急处理的时候一个可以动、可以救命的一个 procedure。那这些是属于它腹内的一个脏器，spaces 在哪边，bladder 在哪边北通的在哪边，这个是完全属于一个 atrial peritoneum 的一个 space， 并没有进到腹腔里面当中那这些里面血管的部分其实都会被你拨开，它并不会去伤害到这些血管所以说它本身来讲，这些血管在造成它伤害的几率相对来是比较低的那最后的示意图就像这样子，一边会放3块配的都是要拨到骨盆的最底部的地方，然后从底下的地方慢慢给它 popping 出来但没有办法 popping 的像这种示意图这么漂亮，不过至少我们的原则就是一边要 popping 3块配的那在骨盆的外伤的情况之下呢它有85%的病患可能都有出血的状况，可能是在一个 fracture 的一个 drop service， 可能是在 intravenous 的 process 这些都是有可能会造成出血的一个状况在那个很少数的病人这些不一定是属于 artery 的不一定的话，可能就必须要用到什么？用到所谓的血管摄影，要用 angio 去做 embolization 的一个动作像这些这边有一个 bleeding source 可能是 venous process， 可能是 fracture site， 可能是 artery那通常 fracture site 放在这里它可能它的数量是蛮多的 venous process 也是一个 major bleeding source，artery 相对来讲占的比例比较少，10%到15%的病人。像这样一个69岁的年轻的病患他并不是跌倒这个年轻男性他还是因为车祸的时候受伤那来时候照 X 光片呢，我们可以看到他左边的那个沙口地方有fracture左边的 common 的话的地方PP bone 地方有一个fracture但是血压不好80/58，他的122，所以他其实基本上讲他已经有一个所谓的休克的一个状况那他的骨盆腔的完整性还算完整，他有没有什么所谓的 Boden unstable 的一个状况呢？从这张 X 光片看起来，它的 Boden 是属于 stable 的。那这时候血压的不稳定呢，可能就是因为 artery， 可能是因为 vein， 可能是因为 bone 的 drop service 去造成它的在这些出血状况下，因为它本身这个骨盆腔的结构还算稳定，这个时候你给它不管你是用 ship 还是用所谓的外固定，对它来讲帮助有限。因为刚刚跟各位前辈报告过，你的这些包固 binder ship 或者是所谓 external face， 你是要减少骨盆的 volume， 是在 unstable 的一个骨盆的情况下，你才需要去减少它的 volume。当然，这骨盆这些 PVC 是好的 ，SI joint 好的，这骨盆没有什么明显的破碎的情况下，一些单纯的一些 linear fracture 的情况下，你去给它做这些外固定，相对来讲，它减少 volume 的效果是比较没有的。这时候你就必须要把 angiogram 的顺位把它往前提升先去做所谓的 angiogram 那我们但骨盆的外伤，我们还是会锁定给病人先 CT， 甚至到那个可以请 X 光科用电脑的软体做重组，做所谓 3D CT。3D CT 可以再次告诉我们说，它骨盆的结构性有骨折，但是结构还算完整，并没有什么明显骨盆的不完整现象。这时候外固定的角色binder 的角色相对就比较降低了，所以给它做一个 angiogram。angiogram 看到什么呢？它左边的 superior brachial artery 有一个 contrast atrial pulsation 在流血。那 X 光科就用扣油把这条血管给它塞住，塞住之后，病人出血减少了，病人再送到加护病房，经过 transfusion， 经过输血的治疗，把他这些已经丧失的血给它补充回来，病人就能够平安的出院。他需不需要手术？他并不需要去接受手术。对骨科医师来讲，做 angiogram X 光科赚走了，骨科医师没有赚到，骨科医师赚到什么？骨科医师赚到病人的一条命而已。金钱的收入永远往往比不上所谓生命的价值，生命是无价的。我们在治疗病人的时候，并不是去治疗 X 光片，并不是去赚钱，我们是希望真正能够去救他的命。所以说，这些 flow chart 在各个文献当中会有不同的 flow chart 在一个 trauma evaluation 一个 pelvis AP 之后呢，先去看看它的 hemodynamic 是不是 stable，stable 就往下走，unstable 就往上走，unstable 之后呢，可能会需要做所谓 fast， 就是局部针对性的一个耳洞的一个 sonogram，或是甚至在老旧的时候呢，没有
超音波情况下，我会做所谓的 DPL 做 diagnosis peritoneal lavage， 去看看它是不是有 peritoneum 里面是不是有出血的状况然后接下来去看它是 negative 还是 positive 然后再决定说，如果说是 positive 的话，可能必须要 OIS 或者加上 external face， 或者做一个 pelvic planning。如果是那个 face 的或是 DPL negative 的话，这时候可能会需要做一个 pelvic 的 analysis 然后再去给它做一系列的一个评估。所以整个评估我们都根据这个 flow chart 然后让病人根据他的状况是在哪一条路，你就去针对这些 flow chart 去做一个处理，这样才能够提升 pelvic trauma 的一个减少它的 mortality， 提升它的 survival rate。那这些提到的是属于急诊的部分跟一些临床的一些评估、一些判断、一些 X 光的判断那报告到这边，那接下来的话那接下来surgery的部分相对来讲可能就必须要有比较好的 facility， 因为最起码你必须要有好的常常跟你长期配合的 X 光的所谓麻醉医师或麻醉护士，然后另外你的手术的助手相对讲也可以给你很多的帮忙。这些一个有经验的 team 相对讲处理起来就会比较简单那在外面的诊所的话，你说需要动到这些手术，相对讲可能麻醉跟无菌的部分，这些都是我们必须要做一个考虑的。所以或许我们把病人初步 stable 之后，我们可以往高雄长庚、高雄荣总甚至送到医大这些中大型的医院，然后来做一些后续的一些手术的处理的部分那手术处理的话，大概最简单、最常使用的就分为所谓的后位手术跟前位手术。后位手术叫做所谓的 Koch-Lengenberg approach 那这个东西是我在今年4月份去德国 Tübingen 是在德国那个就是斯图加特那个邦那个巴登沃特伯格邦它的一个城市。Tübingen 它有名的话，第一个是有名在它的外伤，第二个是有名在它的器械，它器械的设计那在 Tübingen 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病人他本身有一个右边的一个 pelvis 的一个 trauma。那么 initial 的 treatment 其实跟在这边都一样都是先给他调一个 distal femoral 的一个 skeletal trauma调1个礼拜让他去先减少他的出血。因为当你刚刚骨盆外伤的时候，其实这个相对讲出血量都是比较多的，所以我们大概都会先让病人给他先 stable， 先让 hemodynamic stable， 然后脚的部分如果说有底部米高，给他调一个 trauma， 然后让这些骨盆的部分让它减少它的出血。经过5天到1个礼拜之后，相对讲它出血量可以减少50%以上。在手术的时候，你这些手术的时候病人比较不会流血那他只要那个Koch-Lengenberg approach， 然后打上这些把它复位完之后打上钢板钢板它主要是有 posterior wall 跟 posterior column 的一个问题，所以它就打上2片钢板一片是所谓新式的一个 lucky plate， 另外一片是属于传统的所谓的 CMT 1/3的骨板把这个 posterior wall 跟 posterior column 的地方做一个的一个动作这是术中用那个移动式 X 光机那个开完刀之后立即照 X 光片又确定你的这些骨钉的部分没有绑在关节里面那这些都是在术中的一些 X 光片那术后的 X 光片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而且它的部分至少这 hip joint 的本身这 space 就重新再回来了，原来是整个 impulsion 进去的现在是整个joint 的 impulsion 回来了这个joint 的部分是 OK 的。那这些死布那这些像这样这么长的死布，我们以往我们都不太敢打这么长大概觉得30就已经很长了。像这个死布起码都是60 mm 至少。那你这些东西其实都是一些经验的一些累积甚至病人术后他们还会把